我们这里的一个住户，他家里不知道什么原因起火了，然后呢，当时呢就有一个小孩跑到了那个阳台那里，附近那些热心的那些人就找了那个梯子啊、钳子啊那些东西的，也没事了。后来那个防盗网被剪开了，到了最后那小孩，是被他救了出来的。